não. Ah, deu ano. Ui.那个三个三，我们结婚的咯，老了咯，做大人的咯，做爸爸哈，要什么东西都要顾一下家庭啊。 Brother，Brother，So，Brother， 他们 Brother 也讲了很多 ，Louis 不知道要不要叫你 Louis 还是叫阿文，你的 member 又叫你阿文，So 阿文，做老公了啦，又做爸爸，听你啦。大家学名字，新年快乐，没有什么要讲的。<笑> OK，So、okay, 做个好爸爸有什么问题 ，Brother 啦 ，Louis。 做爸爸了咯，我知道走到这里很不简单了，已经，所以还继续加油了 ，OK？ 然后祝你们新婚愉快，然后向你们恩爱啦，然后Louis记得把雪饼啊，平平胖胖啊。嗯，还有什么 ？Louis， 还有 Stephy，我们从不认识到认识，虽然只是短短那几年，然后我也很开心认识到你们，听到你们的喜事，我很开心。 所以、在这里，我祝你们永结同心，白头偕老。OK， 我听你。Louis， 结婚了咯，要做爸爸了咯，乖乖的啦。<笑>我们听你的，这样啊，新婚快乐。So Louis and Stephy， 恭喜你们啦 ，So 新婚快乐。今天你是第一个阿文，我们真是捧哏到现在。 什么你都带头，对不对？哦，以后日子加油啊！还有祝你跟雪冰白头偕老啊！没事，没有啦，没有东西啦。<笑>大家都知道你是第一个啊，哥，我们不像几个这样拔的啊，我们是从小学认识到现在，哥我也知道你是第一个啊，所以做我们是这样冲动，不过冲动也是好事来的，至少我们现在我们可以在一起。 是不是？鼓励你以后不用怕，我有在。你是有在，有事可以找我 ，OK？ 好，新婚快乐！哎，姐妹，新婚快乐！然后做爸爸、做老公啊，上升一点了。还有你哥哥很懂。你为 Happy Salam，Listen to me 啊。阿文，就认识很久啊，然后祝你幸福快乐。来，大哥，这个是穿给你看的。姐妹，嗨。 这video是我拍的，祝你新婚快乐，我们从几时认识到现在，都忘记了，但是还是祝你快乐，OK。 接吻，中学是你班长大的哦。Ready ever？ 哎，讲话先，我也不知道什么要讲，再全力一点就可以了。哥哥挺你。 文啊，明天结婚了，要好好照顾老婆。结婚，嘿嘿嘿。